这个男人到底是有多绝望？他眼神空洞，腿脚麻木，他看准机会，一把夺过了警察腰间的配枪，毫不犹豫地扣上扳机。好在子弹并没有上膛，可你一定不知道他到底经历了什么。男人是一家酒店的杂物工，他的日常工作是在各个房间穿梭，修水管、通马桶、扫除门口的积雪。他总是摆着一副臭脸，所以经常受到客户的投诉，但他一点也不在乎，没有半句怨言，始终默不吭声，活得像个行尸走肉。他不在意酒吧向他搭讪的美女，却会因为别人多看了他一眼就冲上去大打出手。发泄完后的他回到了那个破烂烂的地下室，屋里没有家人，甚至没有一张像样的床。第二天清晨，在门口铲雪的他接到了电话，便急匆匆赶回了曼彻斯特。等他赶到医院，看到哥哥的好友站在走廊上，一脸悲伤。原来哥哥早在1小时前去世了，他患有严重的充血性心力衰竭。几年前他们就来过这家医院，那时候医生告知哥哥还有5到10年的寿命，可他没想到这天会来得如此之快。他来到了医院的太平间，看到哥哥一动不动地躺在那，惨白又冰冷。他试图将脸贴近，轻轻地亲吻了哥哥的脸颊。这时他的脸上终于闪过了一丝悲伤。接着他要赶到学校去接侄子，侄子还不知道父亲去世的消息。可当侄子看到男人出现在训练场边，他突然失控了，他突然与对手扭打了起来，还对教练爆粗口。他明白男人的出现代表父亲一定出事了，他带着侄子去见哥哥最后一眼，可侄子却只是远远地看了看，便转身离去。父亲的离世对于一个16岁的少年来说还是太过残忍了。回到家后，侄子的好朋友们纷纷来探望他，他们围坐在客厅里谈论着男孩的父亲。可不管怎么样，父亲在离开时并没有受到过多的痛苦，以此来安慰男孩。可男人却依然沉默寡言，独自躺在床上看着球赛。不久后，他带着侄子找到了律师，他们想了解哥哥生前的遗嘱。侄子独自坐在屋外玩手机，而男人却被遗嘱吓了一跳，哥哥居然安排他来当侄子的监护人。他难以置信又非常不愿意，这让他又再度回想起多年前的那个夜晚。那是个冬天，他在家里和朋友们举办着派对，可妻子忍不住了，这都2点了，他的3个孩子还在楼上睡觉。于是男人只能不情愿地将大家赶走，可他还是觉得不尽兴，又来到了附近的便利店买了一些啤酒。返程的路上，他还在想着回到家后该怎么享受。可当他回到家门口时，却听到了刺耳的警笛声。眼前发生的一切让他无法接受，原本幸福的小家被熊熊大火吞噬殆尽。妻子撕心裂肺地喊着，男人眼睁睁地愣在原地。这场大火直到天亮才被扑灭，医护人员将妻子抬上了救护车。男人试图安慰妻子，可他却十分的抗拒，将头扭向了另一边。随后他亲眼看着消防员从废墟中抱出了3个黑袋子，那是他的3个孩子。